先我要介绍炭疽病毒。那炭疽病毒的话，它是因为它会造成说让伤口呈现黑炭般的痂，所以顾名之。炭疽病毒。那我是生严家佑，这是目录。炭疽病毒是由炭疽杆菌造成的，也叫做炭疽芽孢杆菌，全名是它是革兰氏阳性菌，经过那个革兰氏染色之后，它会呈现蓝紫色的颜色，像画面上的这样子。那菌体长大概1到8微米，宽1微米多，然后形状就像竹竿那样子。这中间其实是连在，这中间其实有一点空白的地方，其实它们是连在一起的。这是它的内部结构。中间这一团，那是内核体，因为它没有细胞，那叫什么？细胞核。因为它没有细胞核，所以它们是那个染色质，然后就卷在一起，缩成一团，形成内核体。然后外面这个浅蓝色的东西是细胞膜，外面一个深紫色的是细胞壁。那这个一紫一黄的是质体，质体是从它其他细胞那边或其他病毒内拿过来的染色质，那还没迁到内核体里面。那外面这一团东西是它分泌出来的，叫一个荚膜的东西。荚膜的功能主要是用来保护这个炭疽杆菌。详细过程之后再讲。那这后面是芽孢，芽孢的话是它在缺乏养分或者是缺水的时候，它整个染色质跟里面的东西会缩在一团，然后来度过这个灾难。一样也是之后会介绍到。现在介绍荚膜，荚膜是细菌或是有为了保护自己来分泌出来的。那主要是由多糖体组成，又有多肽跟脂质组成的荚膜。荚膜能抵抗白血球的巨噬细胞的吞噬跟 T 细胞产生出来的抗体。所以说有荚膜的细菌就会变得非常难搞，因为你很难伤害到它。那这中间这个紫色的就是杆菌嘛，那外面那层白白的东西就是荚膜了。炭疽杆菌会分泌出2种毒素，这2种毒素会对细胞造成严重的伤害。那其中一种就叫水肿因子，水肿因子的它的 ID 叫 EK90， 它进入细胞里面之后，会利用细胞内的 ATP， 然后还有2个磷酸盐和1个磷酸盐结合，会变成一个 CAMP。那这个就是 EK90 的样子。那如果它会跟 ATP 连在一起的话，大概会在这个地方，就这小小的缝。CAMP 它能够传递细胞内的许多讯息，那也被称作细胞内的第2信使。第1信使就是酵素那些的。那 CAMP 能磷酸化膜蛋白，会让它的通透性就更强，会让过多的水，然后跟离子跑出细胞外，然后所以就造成所以就表面上就看起来它会肿起来的样子，肿起来。另外一个武器就是致死因子，致死因子它的功能是说切断细胞里面的撕裂原活化蛋白激酶。它的 ID 是 EJKY， 不是。
这裂源活化蛋白激酶，它的英文这是一个很大一个类群啊，那它统称叫做 MAPK。它会将细胞外的讯息，然后传到细胞里面，然后让细胞执行外面讯息的指令。它能让细胞增殖或是分化出不一样功能的细胞，或是可以让细胞凋亡。那如果 MAPK 被抑制的话，会使细胞失去原有的功能，就可能说伤口好不了，或者是没有办法分化之类，细胞没办法分化。那中间这些红色的一球一球的东西，全部都是 MAPK 家族里面的蛋白质。所以他说它的功能它占了细胞里面大部分的功能。那如果被致死因子破坏的话，会让就是很严重，情况严重。那水肿因子跟致死因子，它不是平白无故跑进那个细胞里面的，需要有保护抗原把这两个因子带进来。保护抗原的 ID 是 EACC。那它会牵到细胞膜上面，牵上去之后，这边会脱裂，会有7个抗原，然后形成一个器具体，然后会形成一个通道，把毒素带进去。这边，这边对。首先我们可以看到流程图在右上角这边，保护抗原结合到细胞表面受体的时候，它其中一个上面那一小段。也就是这边会脱落，这边会脱落下来。那七个聚合在一起会变，就是我们刚刚讲到的七具体。七具体会结合三个毒素因子，没有排列限制啊，也可以是都是3个水肿因子，或者是2个水肿因子，1个致死因子都可以。致死因子会。七具体会把这些毒素带进一个叫内小体的地方。那在内小体，这个七具体会释放出这些毒素来，然后进而破坏细胞。内小体的英文是什么？太小声还是什么？内小体的英文是什么？内小体的。因为我没有听过内小体的。我没查到英文。我说等一下查。有人知道吗？endosome, lysosome, vesicle, what is that？ 从来没有听过。What? Vehicle? Vehicle. Okay. Vehicle vesicle? Okay. 好，我们可以继续好了。OK， 好。水肿，然后。毒素进去之后，水肿因子会让外面这些组织膨胀起来，也会阻止免疫系统吞噬细菌。那致死因子会让细胞的功能受到损害。那我们会怎么得到炭疽杆菌呢？那主要炭疽杆菌主要是有草食性动物的家畜，然后它们比较容易去获得到，然后再进而步感染到人类身上。比如说吃它的肉啊，还是什么东西，都可能得到炭疽杆菌。那如果草食动物在野外死亡的时候，孢子那细菌那时候会大量繁殖到空气中。那空气中它没有水跟那些养分，它没办法活下去，于是它会缩小，然后变成孢子。然后透过在孢子的时候，它可以活上好几十年，数十年。那透过风水或者其他的因素，那如果传到一些动物或是人身上的话，孢子又可以继续繁衍那个杆菌。孢子经由皮下、呼吸道或是消化道感染，
的不同路线感染宿主。那不同路线的话，它造成的破坏力跟那个致死率，那好发炭疽病的主要是在美国、欧洲、亚洲，全部大洲嘛，非洲、加勒比海地区，还有中东跟澳洲，就是全世界都有它的影子。只要有那些家数，它就会在那边繁衍。那这是欧洲的，对，这是欧洲的图，我没找到全世界的。那欧洲的话，它每年大概这边没有嘛？那2010年的时候，它大概有快50例的炭疽病例。那深蓝色的是苏格兰，可能苏格兰那边有很多羊之类的吧。好，那接下来进入到孢子状态。孢子里面有细菌的遗传物质核糖体跟一个叫 P02酸羧酸，好，谢谢。P02羧酸，那它主要是说让杆菌可以变成一个孢子的状态。那这个孢子状态的时候，它对热、碱酸还有那些高渗透压的，还有辐射都有很强的耐受性。那在这数十年之间，它基本上就是不会受到损害，然后就一直活下去，直到有人被感染。那一般的消毒法就是，比如说加100度C， 然后加热100度C， 还是说60度C， 那些都没办法把那个炭疽杆菌杀死，所以这就是很麻烦的地方。由于它很难被杀死，所以有许多国家会把它列为生物兵器的首选。而且它在孢子的时候粉末细微，粉末很细，然后很容易在空气中散播。所以这时候如果就开个飞机啊，还是什么东西，把那些孢子全部撒到一个都市里面，那基本上那个都市里面的人都中奖了。所以是一个很可怕的东西。那有一个实际案例是2001年的时候，911事件刚发生。那时候就有一个家伙就把一个装有炭疽病毒孢子的信，然后寄到一些邮局里面，然后那些邮局就在全美国到处乱跑。那有一些就是除了那些收信者之外，有一些比如说邮差呀，或者是那些邮局里面的工作人员，他也被受到感染。然后有11个人是从那个呼吸道里面进去的。那有呼吸道进去的死亡率比较高，然后有一半人都挂了，有5个人死了，然后另外11个是皮肤性沾染到，然后也是得病，不过皮肤性的会比较容易好起来。治疗。那我们不管是哪一种型号，不管是皮肤、肠胃或是吸入性的炭疽病，那我们现在主要的方式是说，施打大量的抗生素，或是服用抗生素，会来抑制那些炭疽杆菌。皮肤炭疽病还好，它的死亡如果有抗生素的话，它的死亡率就低于1%。但是皮肤性如果没有施打抗生素的话，它的死亡率会达到20%，挺高的。如果不小心把炭疽杆菌吃进去的话，会有点麻烦的是说，你表现出来的症状跟一般的肠胃疾病其实很像，就是拉肚子、会呕吐那些东西的，所以你不会以为说，我得到一个致死率很高的疾病，所以你很难会跑去那个治疗说，医生我要去治疗炭疽病，不会这样子。那有时候拖着，大概5天后吧，5天后人就会有一半的人死于那个肠胃炭疽病。那死亡率最高的是吸入炭疽病。
通常在1天以内就会死掉，因为在从呼吸道进去之后，它会在肺泡那边繁殖，然后繁殖之后会到那个胸腺这边，胸腺淋巴结这边，经由胸腺淋巴结，它会变成一个全身性的菌血症，那会让全身细胞都衰亡，然后被破坏掉，所以死亡率很高。那即使有在打抗生素，它的死亡率还是高达70%。就是因为这些武器，这些生化武器这么可怕，所以我们在1993年的时候，全球大概有130个国家跑去签禁止化学武器公约。它的主要内容是在讲说，以后就全面禁止化学兵器的研发跟使用，然后之前留下来的库存那些全部都要销毁掉。可是那只是让一些有能力进行化学武器的国家，只是偷偷摸摸研究而已。那现在大概有波赫、中国、法国、印度、伊朗、伊拉克、日本、利比亚、俄罗斯、塞尔维亚、英国、美国跟北韩，他们被怀疑说有在制造这些生化兵器。然后结束。